洛平林，欢迎您收看会客室，我是小林。人生如戏，戏如人生，戏在我们的 entertainment 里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那么现代人呢是以看电影来取代戏曲。那我们今天很高兴的请到了夏日星空电影院的宣传部的主管向来到我们节目中。向你好。小林姐好，观众朋友好。对，那个向呢我们是一个老朋友哈，那可不可以先帮我们介绍一下为什么会有这个夏日星空电影院这个活动的这个构思会出现呢？好，其实夏日星空电影院呢今年在南加州是第二年举办的、那因为大家都知道两岸三地这几年的电影产出非常的多，对，那很多华人朋友从这个国内啦台湾香港移民到美国来，那心里还是喜欢看亚洲的电影亚洲的戏剧、那其实在这边呢电影在电影院上映你也知道是一笔花费，就全家大小去的话也是要花一笔不少的钱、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特别举办这个在每年夏天的夏夜星空电影院活动、那免费入场，然后我们会带这个亚洲的电影面好看的电影呢来到的美国、让大家可以在这个微风徐徐的夜晚、然后在礼拜六周末在草地上野餐看电影。对，那这个活动是在什么地点什么时间开始呢？哎，非常好的问题、那我们其实这个今年已经是这个礼拜会是我们最后一场的播出哦，今年最后一场了，今年的最后一场的播出、那我们的地点呢是在 Alhambra Park， 就在大家熟悉这个 Costco 后面的 Alhambra Park、然后是每个礼拜六的下午的六点钟开放入场、然后电影就是在太阳下山之后、电影就会开始播放，所以等于是说从六点钟一直到天黑之前我们其实可以来一个全家的一个野餐露营的活动在那里。你说的太对了、所以呢其实这个活动不只是让大家看电影而已，其实呢可以聚集你全家大小跟亲朋好友一个很好的聚会的时光、尤其礼拜六其实这个活动是在华人地区其实夏天唯一的这个华人的活动、那你可以这个在家里面准备好亲朋好友准备好吃的野餐食物、然后跟你家全家大小在这个六点到八点之间太阳下山之间呢在这个草地上野餐吃吃好吃的东西、那我们现场会播放一些流行的华语乐坛的音乐、然后可以大家在非常舒服跟这个好的气氛之下呢来享受礼拜六的周末。那这个其实这个很像是一个 festival 哈、从六点因为现在这个太阳下山应该大概是八点左右，对不对？那这两个小时这个之内的话，夏日星空电影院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活动可以让我们的观众朋友顺便能够来参与的呢？是，其实是现场呢，因为我们有很多活动的这个厂商，那现场也有摊位，那我们每半个小时都有一些这个抽奖的活动、另外呢每个厂商在现场会提供一些小小的赠品、所以呢观众朋友除了在现场可以去这些厂商的这个摊位上参观一下之外，我们现场还邀请洛杉矶非常多部的美食餐车、所以大家看到这个 food truck 的 culture 文化在洛杉矶其实已经非常非常的这个繁荣、所以呢其实有很多人有时候要追的这些好吃的这个餐车呢还要知道它在哪里，对，那这一次我们就邀请了很多不同的餐车、不管是这个甜食的这个点心的还是大家喜欢的这些咸酥鸡波霸奶茶等等的，这些都会到一些现场。对，哇，所以其实今天我们这个星期六我们也不要在厨房忙了我们就直接牵着小朋友这个扶着我们的老人家直接就到 Alhambra 的 Park 里面、那再帮我们介绍一下那这些餐车的话、像你刚刚讲有盐酥鸡有甜食大概有多少个餐车在现场、我们一般就会两部到三部的餐车、那我们会有一部是专门是做甜食的，像上个礼拜我们就有夏威夷的刨冰、刨冰，然后就非常多人大排长龙，因为每个小朋友看到都想吃这个东西、那我们上个礼拜还有一些像这个汉堡薯条美国的这些美式的东西、所以我们每个礼拜的这个餐车的部分都会不一样。其实我记得我去年我有去参加过这个夏日星空电影院哦、在刚刚去的时候呢哎，气温只是 OK、可是呢开始看电影的时候呢简直开了超强冷气，所以这边其实我还要提醒这个观众朋友啊，如果你们去这个夏日星空电影院的时候其实最好能够带一些毯子，对，不只是垫在这个座位底下之外呢、冷的时候还可以披在身上，哇，那个简直觉得冷气不要钱小林姐说的太好了，其实我们这边要提醒观众朋友，如果这个礼拜来参加这个看电影的话呢特别要注意，因为这个场地非常的好、它舞台前面电影的荧幕前面是有座位可以坐的、如果许多华人朋友不想跟草地有接触的话、你可以带个小垫子然后坐在这个座位上面看电影也行、那如果你想跟大自然有更多的接触席地而坐野餐的话呢，别忘了还可以带这个野餐的这个比较低的这个椅子或野餐垫、然后像小林姐提醒大家的晚上的时候入夜要带一些保暖的衣物，小垫子小被子跟夹克都要带着会比较好一点。对，其实啊以前在这个国内看电影的时候我们曾经看过有一种是汽车电影院，好，然后那时候觉得哎
很浪漫啊，因为呢你在汽车里面呢看着电影吃着 popcorn， 对，现在更浪漫，因为你可以躺在草地上直接就看，而且去年的那个荧幕是非常非常的清楚，而且音响超赞的。对，其实呢我们跟其他的这个户外电影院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很多地方它同样办户外电影院，可是它的荧幕就是很小，可是我们这个呢是完全跟这个电影院的规格一样，超大的荧幕，然后不但又清楚，然后另外音响就像好像你讲，我们还特别加了6个音响环绕音响在现场，所以呢整个让你整个体验在电影院里面看的震撼的感觉。对，那您刚才有谈到6点到8点有很多的活动，那可不可以帮我们介绍这个抽奖的奖品有哪一些呢？而且有没有需要付费啊或者是什么？没有，这个活动完全就是免费的，除非你要去餐车购买好吃的美食需要自己付费之外，那入场也是免费的，然后现场这个摊位去参观也都是免费的。那抽奖呢，我们现在都每个半个小时有一些这个礼卡，现金礼卡会抽奖，所以你到现场去到摊位上面去领个小小的抽奖券，然后每半个小时就会抽奖这样子。哇，所以等于是免费看电影，然后又可以野餐露营，而且还有机会能够免费获得礼卡，对吧？好的，那么我们先休息片刻之后呢，我们再回来我们今天的会客室。回到会客室节目，我是小林。那么今天我们请到的是夏日星空电影院的这个促销部宣传部的部门的负责人，上来到我们节目中，向你好，小林姐好。对，那我们刚才已经谈到了这一次活动的大概的内容啊、哦，那也谈到了其实这个星期六是今年的最后一场，这个暑假最后一场，可以帮我们先谈一谈我们 miss 掉了哪一些的电影？没问题。其实呢，这个夏夜星空电影院呢是全美唯一的户外中文电影活动哦，就是在南加州我们华人最多的地方来举办这个活动是最好也不过的。那我们去年第一季呢播了4部电影，都是从国内跟台湾跟香港好看的电影。今年我们选了5部片子，那特别呢为了要让许多华人朋友，有许多华人朋友可能刚移民过来不按英文，所以我们今年特别有2部英文的电影，可是为了上了中文的字幕，所以我们今年总共播放了这个。在台湾非常有名的《我的少女时代》，对，有这个大家非常熟悉王大陆啊，跟一些明星主演的。那我们又播放了这个乐高电影，这个美国好莱坞的动画片，加上中文的字幕。那我们又播了国内非常好看的《夏洛特烦恼》，一个搞笑喜剧，那也是让这个现场大家笑得非常的大声。然后我们上个礼拜播出的是也是好莱坞的动画片《宠物当家》。现场好多动画、哦、对小朋友都到现场去，所以这个在华人来的这个不按英文的可以看英文的好看的好笑的动画片，有中文字幕，而这个国内在美国出生的小朋友可以看中文片子学中文，然后有英文字幕，所以其实呢两个族群两代都会一起来享受这个周末的电影。哇，真的是一举双得耶，真的是。那还有的话就是我们最压轴的电影，我们会在这个礼拜六播放什么电影呢？对，这个礼拜六呢，我们的最终场，这个夏日星空电影最终场最后一场，今年夏天我们要播放的是由梁朝伟还有章子怡所主演的《一代宗师》。哇，这部片子在亚洲上映的时候，跟在美国上映的时候都获得非常多的主流媒体的一致好评。那这个故事呢，是在讲这个当初这个大家都看过叶问嘛，叶问师父怎么样训练李小龙成为世界的武打功夫巨星的故事。哇，其实我记得好像梁朝伟就是拿到了这个最佳男主角之后就拍了这部，所以当时大家是非常非常期待这部戏的哈。哇，那所以说小朋友看了这部戏还可以看英文字幕，可以了解到一些我们学功夫的一些的这些他在哲学上人生意义上的一些不一样的一些境界哈。对，那还有就是说我们讲到这是一个公园啊，那我们这个公园您大概可以容纳多少的观众可以来看这场电影呢？其实公园它本身我们播放电影的地方是在一个户外的舞台的地方，那你知道户外舞台前面就有一些座椅，那座椅的部分大概我们可以坐
800个这个观众左右。那另外它后面还有一大片的草皮，适合大家席地而坐野餐的地方，大概还可以容纳1200人左右。所以整个场地大概可以有2000个人一起在这个现场看电影。那观众如果要来看电影的话，是不是需要先跟你们联系，要预约，或者是我就是今天西家带小我就直接可以来了？对，其实这是一个非常轻松的周末活动。那我们真的没有要求大家说要先预约，要先订票干嘛的。你知道6点门一开放之后，你就到现场去，先到就是可以先站到，反正你就爱坐哪坐哪，对，就爱坐哪坐哪，对，是一个非常 free 的一个户外活动，所以不需要任何的提早预约或什么之类的。OK， 那还有就我想很多朋友有一个问题啦，那他的这个停车是不是很方便？那有没有收费呢？对，但这个阿罕巴市呢，市政府真的非常的帮忙，这一次在公园周边有很多这个停车的格子都是免费的，因为它有特别一个专属的一个停车的一个地方，让所有的这个观众朋友到现场去看电影的话，其实都完全没有就是有停车说找不到停车位的一个状况，几乎都可以停得到。所以其实如果在公园的这个停车格里面如果没有找到位子，其实在附近的一些小巷弄里面其实走过来也都不是很遥远，所以其实顺便等于还可以运动一 下，真的是。所以其实呢，这个看电影的这次真的是非常一举数得，不但全家大小亲朋好友一个聚会的地方，一起吃饭聊天，然后这个享受周末的下午，另外的晚上还可以一起看电影。你可以想象在1000-2000人的情况下看电影，然后一起笑一起哭，然后一起感动电影的内容，我相信那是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体验。对，而且呢这个活动呢不只是全家聚会，而且还有是从6点到8点钟每半个小时就会抽出一个礼卡的这个活动，能够让大家能够除了野餐之外还可以有一种参与感啊。对对，所以这个观众朋友们，如果你想要来参加这个夏夜星空电影院的话呢，真的不要等到天黑，你要提早到现场，先享受一下这个餐车的美食，然后呢看看自己今年的手气如何而且就是这个票一定要，就是抽奖券是要到现场的一些摊位，对，那有什么样的规定吗？就是说他只要去拿就可以了。对，一般现场我们其实有很多活动这个厂商的摊位呢，你就根本就是去那边这个投掷一下，这个玩一下这个游戏，就可以获得一些小奖品。那这个抽奖券的话，一样就可能一个电话，一个留下一个这个 email 电子邮件，然后就可以获得这个抽奖的奖券这样。那么所以呢今年是最后一场，对，就在这个星期六晚上的6点钟开始，然后地点再帮我们介绍一下。对，地点呢就在这个 Alhambra Park， 在500号 Palm Avenue， 在 Alhambra， 就在我们大家熟悉的 Costco 跟 Target 的后方。对，所以非常好，非常好找，非常方便，而且就在华人的居住的附近，所以相信观众朋友如果住在这个附近的话，就可以这个携家带眷一起来参加这个非常有意义的活动。对，那么免费停车，免费看一代宗师，是由梁朝伟跟章子怡所主演的，还可以免费来抽奖。所以呢夏日星空电影院这个星期六晚上的6点钟开始，一定要带着小毯子，然后呢小靠枕，然后带着自己最心爱的家人。对，如果自己准备餐点其实也是非常好的。对对，所以呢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周末的活动。那么我们也今天非常谢谢向来到我们节目中，谢谢小林姐。那么也希望大家呢一定要在这个星期去看这个一代宗师。谢谢向，谢谢。那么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